就在前面，我带你们来取鱼。昨天晚上可是打了重窝的，所以先灌2颗发酵玉米守一下。鱼竿配了一只窝顶王者神剑4代 5.5H 7.2米，钓的水深呢接近7米，就钓竿梢正前方。我相信这块窝子里肯定有鱼的，我们守守看，不行再做调整。不是吧？你告诉我这是白条？哈哈，这么离谱的呀！我把位置都换了，还是钓不着正经鱼。原本我不是在里面钓吗？打了隔夜窝，结果钓了一上午，一个正经口都没有。我换到这边来，还是钓不着正经鱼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！10点多了。这边也是一条正经鱼都钓不着，我想应该还得养养窝吧。走呀，天马上就快亮了，我感觉今天就能中鱼了。天哪，你们到底要吃什么呀？什么方法我都试过了，就是钓不到。或许还需要再给我一点点时间。今天已经是第3天清晨了，太阳马上升起，我依旧看不到希望呀。3天了，我终于上鱼了。这是我换的第3个位置了。什么鱼啊？感觉好像不大。这回我用的是8.1米的竿，我的主线是15米长的，不大，感觉是条小鱼。插尾，哈哈！你们知道这鱼我是怎么钓的吗？进来吧，看一下，我用的反底钩，1块鱼肉，1块浮球，就这么钓的，果然有用，换到湾子里面来中鱼了，终于中鱼了。我真是个天才，想到用这个办法，这鱼肉还能接着用。我正前方的水深在12米左右，所以用的加长线，正常钓的话是根本找不到底的，非常深。这里面呢是一个大回湾，属于峡谷了。这会儿我准备续点窝下去，来个2勺老坛甜薯玉米。已经很久没动静了，不会就只有1条鱼被我钓上来了吧？现在我好饿呀，我们先去吃点东西，鱼竿就放这儿，或许是后半夜给口呢，对不对？
好了，开饭了，看一下今日菜系怎么样？椒盐排骨、水煮叉尾，赶紧先来尝一口叉尾。这是没有小吃的鱼，粉丝先吃，再来尝一口椒盐排骨，哇，这就很香了呀！你们看怎么样？赶紧尝一口。早呀，今天是第4天清晨了。昨天晚上后半夜居然动都没动过，而且退了很多水，没有口。我们再钓一个找口看看吧。残梦终于消散，像飞走的船，让孤岛难堪。热血也能流。我想应该结束了，没有希望了。